一班老友記參加最美中國旅遊香港直航團，山西、西安、河南6天開心遊，欣賞美麗風景及歷史建築。9點幾到達酒店，美豪而至。酒店環境清幽乾淨企理，品嚐夜市美食，燒8蚊有3隻。參觀鶴雀樓，建於唐朝年代，以前敲門嘅把手。當日陽光普照當地，氣溫38度。重新修理後嘅大橋非常之靚。鶴雀樓始建於北周時期，原為軍事戍樓，後因唐代私人置換的登鸛雀樓而聞鶴雀樓經歷唐、宋、金，在元朝初被戰火摧毀。現存的鸛雀樓是1997年重建的，新鸛雀樓在設計上力求體現代建築風格，並融入澳洲文化元素。唐詩有一首欲窮千里目，更上一層樓是什麼意思？遇啱日落美景，更可以慢慢欣賞。登鸛雀樓是唐詩五言絕句，位於普秦豫三省交界山西永濟蒲州古城西郊，黃河岸畔。嚟到鶴雀樓一定要更上一層樓。離開鶴雀樓開車1個半小時，食一個午餐，團體餐非常之豐富，有菜有魚有肉有湯，滿滿的一台餸菜，食得好滿足。原來嚟到華山山腳食午餐，順道欣賞遠景華山。開始坐車離開華山，在車程中欣賞華山遠景的氣勢。去到西安古城牆，西安城牆自明朝初年在唐長安城皇城的基礎上建造起來，後來經過多次修補，形成嚴密的防禦體系。團友異常興奮拍照，著上唐服少女被邀請拍照，每位團友都希望下一張美照。城牆是中國現存規模最大、保存最完美，最初建於明代洪武年1370年至1378，好多美少女都著上唐朝服裝拍照。唐朝將軍服飾，築起盔甲在38度至40度天氣點算好，盔甲有防禦刀槍作用。城門入口處，少女築起唐服拍照。攝影師擺佈姿勢，團友影相留念。拍照嘅道具，城牆防禦更樓。38號天氣有咩感受？大熱天時落步行街行下，少女為了拍照唔怕熱。拍照好地方，酒鋪門口，好有節日氣氛。第3晚入住西安大興自選假日酒店，酒店乾淨企理，晚餐自費項目每人低廉，食品清理可口，全團19人食得非常開心。
晚餐完酒店休息，明天有節目。過2天再見。多謝你收睇，歡迎免費加入我頻道。